花莲强震仍然有民众失联，特搜队挺进沙卡当，在六号上午由搜救犬找出了胡姓女登山客的位置，立下了大功。但是回到指挥所却发生了小插曲，我们可以看到领犬员受访结束之后，下一秒搜救犬立刻失控，当场咬住中视新闻的麦克风，接着还想再咬一口，领犬员赶紧拉制住他。网友看了他觉得好萌，直呼是看到球球忍不住吗？事实上，这个搜救犬已经8岁了，即将要退休，这一次出勤依然表现不错，只是看到中视麦克风却没有忍住。领犬员笑说，他可能真的以为这个是玩具。我是戴立刚，也是气象专家，18年的气象主播位置，告诉你最准确的天气讯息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天气内容呢，就要锁定我们中视气象台。更多的新闻讯息内容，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